不敢看，头皮发麻。我的皮肤嘞？不敢看，你敢看吗？嗯。好像太高了。对啊，太这很高啊。所以这就是日月潭的一个微笑标志啊，有没有？因为我安尼堆了，有没有？啊，你那红红花，伊就是一个 smile 标志。为什么下面会有好像球的东西？是什么？你说下面是什么？他说那个上面呢，为什么会有一颗球？哦，不知道呢，这个我不晓得了。无法跟你解释。哎呀，你要去问那个九十的工程呢，那、啊、你现在可以看前面了。你看前面啦，看那边啦。哦。我今天搭什么车？搭什么颜色的车？黄色的。嗯，这个月哦。月啊。月日坛嘛，阿边咧坛，阿个阿边的红色，好不？你等日月坛，日月坛安尼摆。我选的分的。哎，黄，红黄蓝，红黄蓝。所以你远远，你以后开车来日月潭，你如果往一大厦这边来，你远远你就可以看到哦，红黄蓝啊，蓝车道。这有典故，我那我们都不讲，我们知呢。我想就好漂亮鲜艳的颜色而已，鲜艳的颜色，没想那么多哎。还有代表的，我拎出来看当。